同学们好，这节课呢给大家讲3个方子，一个是腓肠肌痉挛，一个是感冒，一个是咳嗽。首先呢，咱们讲一下腓肠肌痉挛。那腓肠肌痉挛呀，就是俗称咱们说的抽筋、腿子转筋啊。咱们小的时候都有这个经历啊。现在有的成年人也有啊，中医称之为转筋。它是以这个小腿肚的腓肠肌突然发生这个抽搐疼痛为特点一个病症。那引起腓肠肌的痉挛的这个原因很多，着凉受寒过度的劳累，还有就是一个外伤导致。那腓肠痉挛呢，常在夜间游泳或者受凉后突然发生，就发作时就小腿抽筋、拘挛期的疼痛。痉挛局部可见隆起出有这个比较僵硬感。痉挛消失后呢，在这个痉挛部位的深处可摸到一个较粗的就条索状的硬结，并有压痛。那腓肠肌痉挛的原因呢非常多它如果遇到一些寒冷刺激或者过度疲劳精神过度紧张全身脱水、缺钙还有就是一些外界的环境潮湿寒冷，如果说去一个较冷的水中游泳如果说活动准备这个不足很容易发生这个腓肠肌痉挛所以很多有的游泳就出现一些溺水的现象其实它是受冷了，腓肠肌痉挛了这个腿不能动了，所以说出现一些溺水的情况它的临床表现呢突然的痉挛突然痉挛疼痛，就是痛呢，就是它扭转有的还扭转如果说你用手把它压一下呢，让它转不过来还好点，如果转过来就特别痛这个痛呢，它能持续10秒钟或者1-2分钟有的更久这个特别难受这个就是有的人就没法承受这个痛苦。那这个病呢，4季都可以发生患者呢常在这个夜间就是睡眠时候突然发生临床的1次或者2次小腿肚的突然抽筋剧痛为特点。经过按摩热敷可以缓解疼痛。那咱们呢，如果说你偶尔1次就不用治疗，如果经常发生呢，就可以再治疗了这怎么治呢？咱们扎手针用的是艮卦、坤卦和震卦。那为什么用这3针呢？因为艮卦它就对应的腓肠肌艮为山为指嘛，它不是转嘛，不是抽嘛，是吧？它就是它的爻象呢就对应的腓肠肌。那坤卦呢是脾脾是主肌肉的这肌肉转了。震卦呢它是硬肝主筋它这个跟抽筋嘛，跟肝有关系，所以说这个腓肠肌痉挛呢，其脏在脾，其表呢在肉其阴呢在筋，其胃呢在足这个艮呢它就为山石土为止就是止痛坤呢它又位于手肾心经得火之助呢，它能温脾暖肉。那震卦呢东方木它是肝木，就是少阳出生，为生气之主，强筋通络。那咱们这个手针呢用这3卦合用表里相应，治痉挛于穷客很快就得到一个解决。那这个咱们在临床用的非常多效果呢都非常好。下面咱们讲内科病内科病首先呢来讲感冒这个感冒咱们人都得过感冒的感受了这个外邪引起的一种常见的外感疾病它以发热鼻塞流涕还有打喷嚏咳嗽为主要临床表现这个1年4季都可以发生这些气候骤变或者是冬春季节多见咱们特别夏天开空调出汗了很容易受风，很容易感冒。这感冒呢感冒呢分这个普通感冒还有流行性的感冒。
那普通感冒呢，咱中医称就是伤风，这个呢多由一些病毒引起的呼吸道常见病，大多呢由某种血清型鼻病毒引起。那普通感冒呢是一年四季都可以发生但是以冬春季居多。咱们中医认为普通感冒是由于感受了4时的六淫之气所致，实行风邪病这些病毒侵入人体，可兼有寒热疏湿。那普通感冒的临床症状呢比较轻，一般它没有传染性。那流行感冒它这个称流感嘛，是吧？它这个由于流感病毒引起的急性呼吸道传染病流感病毒呢就存在于人体的呼吸道中在病人咳嗽或打喷嚏时，就是容易飞沫传播。那流行性的感冒的传染性非常强由于流感病毒容易变异即使患过流感的人，如果遇上流行的感冒的时候仍然会传染。所以流感是一种很容易引起爆发性流行的疾病。那它的临床表现呢，就是普通感冒呢，就是起病急初期呢有咽干、咽痒，还有咽喉有烧灼感。发病时或者是数小时后呢，可有喷嚏鼻塞流清样水的鼻涕还有鼻音。2-3天后呢，就鼻涕呢变稠，可伴有咽痛，有时候出现流泪、呼吸不畅、声音嘶哑、少量的咳嗽。那流行性感冒呢，它的症状就比这个普通感冒就比较严重典型的流感的起病比较急骤畏寒高热、乏力、头痛、浑身酸痛咽部呢肿痛发干，有的是鼻塞、流涕、打喷嚏继而就出现干咳咽部充血肺部可温及这个干性罗音。肺炎型流感呢病情较重，可出现剧咳、吐粘稠痰或者血痰这个就比较严重。所以说呢有问题呢抓紧时间治疗。那治疗感冒的方子非常简单，一个巽，一个艮，一个兑卦咱们为什么用这3针呢因为这个一般呢都是受风嘛，是吧？巽为风，不管是风寒感冒、风热感冒它都是风。那巽卦呢，它是属于木，它主风的它具有清热解毒、疏风解表、抗击过敏、祛风止痛、清热散邪、通关利窍这些功效它是治疗感冒的主要卦位这个针尖呢一定要向外，因为它有风了向外来祛风感冒用的艮卦，艮卦呢它是主胃应鼻，它在手太阴肺经。那这个卦呢它有调和气血、清热化湿、宣通肺气的功效感冒主要的病机呢就是风邪犯肺。那手掌的艮卦呢，它又位于手太阴肺经这个循行区，卦位的中心点呢就对应的鱼际穴。那鱼际穴呢，它又是手太阴肺经一个营火之穴五腧穴的营穴，它具有宣肺解表、疏通肺气、清热泻火、止咳平喘的功效。兑卦呢，它是它的一个对应的是肺对应的气管、支气管、口腔、咽喉等呼吸统它具有肃降肺气、宣肺解表、止咳平喘、清热化痰、清热利咽等多种功效那感冒呢，它是上呼吸道感染的一个疾病病因呢就是风邪犯肺导致的巽卦呢能疏风解表、通关利窍、散风清热、解肌发汗。感冒络脏呢主要为肺与气管鼻塞流涕，它是感冒最初的发病症状。那取艮卦呢能通鼻开窍、培土生金、补肺益气。兑卦呢能益肺补肾、止咳平喘。这3卦相合治感冒疗效非常好。下面讲咳嗽。那这个咳嗽它是呼吸系统最常见的疾病的症状之一。在日常生活中咱们每个人都会有过咳嗽特别是
秋季啊，还有冬季或者气候多变的季节。那有时患上轻微的感冒也会出现咳嗽。其实咳嗽啊是人体一种自我的保护性的功能啊，只要不是咳嗽的太剧烈，对机体啊没有什么损害。当呼吸道的黏膜受到异物、炎症、分泌物或者过敏性的因素啊这些刺激时呢，即可反射性的引起咳嗽啊。因此呢，咳嗽有助于呼吸道异物或者分泌物的排出啊，清除呼吸道的刺激因素。那咳嗽的产生呢，它是由于异物呀，或者是刺激性的气体还有这个呼吸道内的一些分泌物这些刺激呼吸道黏膜感受器引起的。咳嗽的动作是短促的深吸气声门紧闭，呼吸肌、肋间肌还有膈肌呢能快速猛烈的收缩，使肺内的高压的气体呢喷射而出，这是称为咳嗽。那随着这个急速冲出的这个气流，呼吸道内的异物分泌物或者细菌随之排出体外。那中医呢讲这个咳嗽的病因病机就分为外感咳嗽还有是内因咳嗽两种。那外感六淫之气，并且经口鼻或者是皮毛而入，使肺气呢被疏失于速降，气逆于上而致咳嗽。那六淫之中呢，以风为主，风为百病之长。那其他邪气呢，常与风邪相见为患，进入肺系而导致咳嗽。内因咳嗽呢，多因肺脏虚弱或者其他脏器有病，也能影响的这个肺脏引起咳嗽影响这个肺脏的内伤咳嗽主要有3种原因第一种就是脾虚生痰的咳嗽第二种呢，它有肝火犯肺的咳嗽，第3种呢，它有肾气虚衰的咳嗽。它的临床表现呢都是肺气不清失于宣肃，上逆作声而引起咳嗽是这个本病的主要症状。那由于所感之邪的性质不同呢所影响的脏腑、痰的寒热、火的虚实等方面也会有所差别可有不同的临床表现。那咳嗽的病程呢，它有长的有短的，有急性咳嗽，有慢性咳嗽，有白天咳嗽有夜间咳嗽，有早晨咳嗽，有睡前咳嗽有午后有黄昏夜间咳嗽较重者。那咳嗽呢，咱们就扎3针坤兑坎。那为什么扎3针？因为坤卦它是主的是脾如果说脾胃失于健运，不能输布水谷精微，导致水湿停留生痰壅塞肺气，影响了气机出入而导致咳嗽。它有时这个肺气不足因为这个坤卦它又是土土能生金培土生金。兑卦呢，它主肺，为呼吸系统的本卦位，主治肺与气管疾病。兑卦呢具有肃降肺气、宣肺解表、止咳平喘、益肺补肾的功效这个兑卦呢，它就是它的本卦。那坎卦呢，它是应肾，主膀胱和三焦。那坎卦呢，具有补肾益精、滋阴降火、润肺益气、引火归元这就是配合坤兑两卦呢，治疗各种原因引起的急性的或者慢性的咳嗽均有效果。那中医认为呢，说五脏六腑皆令人咳，说咳嗽内因它是由脾、肺、肾脏为主多方呢，你看坤卦它是培土生金，补脾益气；兑卦呢能泻热祛痰，清肃肺气；坎卦呢能益肺补肾，调理三焦。咱们八卦属人呢，取穴就是简要为准则针越少越好用这3卦呢效果就非常好这些卦呢不但治疗咳嗽，还能治疗哮喘大家可以在临床多多体验。那这节课呢就讲到这里，谢谢同学们的收看。更多资讯请关注北京泽元堂平台微信公众号。